居民向议员陈述，这里经常有民众发生车祸及掉落沟渠的意外。草西路与复兴路串联的产业道路，是当地民众重要的交通路线。平时居民、农作及学童上放学都是经由这条道路，交通十分繁忙。复兴里里长林建南表示，剩下还未加盖拓宽的工程，希望能尽速完工，以免交通事故频繁。你这里道路啊，请我咱干议员。甲咱管府啊，咱这个水利会，即各方面咧，会甲阮帮忙。以往是话，足侪里面，我建议讲，还未完成这个80米，这个高，这个吼，来甲勘挂完成啊，啊，较未造成这个交通危险。敦和里里长王一凡也表示，该路段是居民出入频繁的重要道路，希望相关单位能妥善规划。伫这个是阮敦和里的管辖吼，啊，但是差这个80米啊吼，是真正是咱所有的住民吼，拢对这个出出入入吼，啊，为着这个安全起见吼，麻烦咱水利会、县政府吼，会当尽力来甲咱促成，感谢大家，谢谢。县议员简景贤特地与县府及水利局相关单位到场进行勘查，表示该路段仅剩80多米尚未完工，造成此处多有事故产生，希望相关单位能尽速完工，还给居民行的安全。啊，咱看到吼，啊有。都差80米吼，啊，会用讲那安尼就全线贯通啊，行的安全以外吼，我相信是足济吼，啊，包括上下班，包括啊咱这个吼啊老伙仔咧在移动啊，甚至咧啊要啊农作吼，即个农夫咧会用讲是啊非常的帮衬，非常的大吼。议员也表示，相当感谢各里长关注此事工程进行。各里长平时对于里民生命财产上的安全都相当照顾，此事更是集合大家力量，希望县府及相关单位重视。啊，拜托吼。啊，咱相关单位尽速来处理吼，啊，尤其特别爱感谢，就是讲咱这四个里长拢共同啊来声援吼，共同声援，我相信讲这啊，就是因的心声啊，我直接再次呼吁吼，这真的是行得安全。南投县内有许多道路已经不符时宜，需要进行重建或拓宽工程，希望政府相关单位能多加重视，以确保民众生命及财产安全。民意新闻杨志凯草屯采访报道。